当时不是看那封信都感觉就是说有难处吗？嗯，我这个人也比较容易相信别人，对人肯定是有什么难言之隐的，或者说是那个有啥难事儿，确实过不去这个坎儿。那这段时间里，据你观察，你们家的周围有没有什么奇怪的人或者奇怪的事情出现？那倒没看着啥奇怪的人、奇怪的事，但是那也心里不安，反正。那是。那孩子呢？他有没有频繁的跟你们的聊天当中讲到有关于他父母的信息什么的？没有，每次都是一问他说都说啊，你父母干啥呢？啥，说话也不是特别清楚。然后你再问多了，再问几句，他都会哭。已经过去这么多天了，你希望能够帮他找回亲生父母亲。如果再找不到，你会想过报案吗？那我还是不想报案。为什么你一直不想报案呢？因为我认为就是说如果报案以后还找不到他亲生父母的话啊，公安局都会把他给送到收容所。我都看见过收容所里那些小孩，都是说尽管是那些管理员对他们很好，但是也不会得到这个家的这种爱护。但是不得不说，这个小孩子现在的一些现状的确给赵女士的生活带来了一些不方便的地方。那么我们的记者到底能不能帮赵女士解决这个困扰呢？我们继续来看记者的外场调解。究竟孩子的父母身在何处？我们也试图从孩子这里找到父母的线索。你想回家吗？想回家。为了帮助赵女士一家，也为了帮助这个神秘而可怜的孩子，复合天使记者开始了对孩子父母的寻找。你告诉阿姨你叫什么名字？你知道你家住哪吗？找爸爸。想爸爸呀？阿姨带你去找爸爸妈妈。蓉蓉。蓉啊。年仅3岁的小孩对于父母的姓名、家中的住址并未真正记忆过。为了尽快找到孩子的生身父母，我们先到当地派出所备案，同时抱着一丝希望，我们还在赵女士家周边展开了寻找。那到公安局查呀，有没有这个丢失孩子的报案这一类呢？没有没有，刚去了。没有。还有吗？见到过这孩子吗？没有。没见过哈。是这附近的吗？看着眼熟吗？没看见过。阿姨，我想问一下，你见过这孩子吗？在警方的帮助和提示下，我们扩大了寻找范围，按照孩子的年龄推测，理应上幼儿园。于是记者带着孩子来到县城的各家幼儿园，希望从中得到一点关于小孩的信息。直到我们几乎寻遍了县城所有的幼儿园之后，终于得到了孩子的身份确认。那这么长时间没来呀？这小孩是你们幼儿园的吗？对。他叫什么名字呀？他叫郝杰。那他，你有他父母的联系方式吗？我有他父亲的联系方式。可以给我一个吗？可以。原来这个神秘的孩子叫郝杰，今年3岁半，孩子的父母叫郝胜田，母亲叫韩淑芳。当记者向老师说明了郝杰当下的情况以后，老师很快给我们提供了郝杰家长的联系方式。生身父母为何会把孩子寄放到一个素不相识的人家中？这其中是有怎样不为人知的隐情呢？那么通过我们记者的外场调解，今天郝杰的父亲郝胜前也自愿来到了我们的调解现场。我们现在有请郝爸爸上场，来，有请。你好，郝先生，来，请坐。根据我们节目的惯例，我也要请问您今天来到我们节目的诉求是什么？我有两个诉求，第一个诉求感谢郝先生，第二个诉求我希望跟我老婆复婚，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好，谢谢，请坐。刚才郝先生说了他的两个诉求，但是我们在帮他完成诉求之前，我们必须要确定他是否是郝杰的亲生父亲。那针对于这个问题，我们也想请一下我们的助理调解员，您那边有没有关于孩子身世的一些资料？我现在拿到的呢，是郝胜前先生提供给我们的他与妻子的结婚证。离婚证。以及离婚协议书。
在离婚协议书的第二条当中明确的写有，婚后育有一子郝杰，现年满2周岁零11个月。从这些证明当中，我们可以知道郝盛前先生的确是孩子的亲生父亲，但我们暂时还不知道，作为一个未满3岁孩子的父亲，为何要将自己的孩子交与其他人抚养，又为什么在上场之后的诉求是与妻子复婚呢？这中间到底有着什么样的关系呢？